先用我自己招，来二十连开名誉币啊，名誉金币二十连开，直接狂开，有种跳五十万，有种跳五十万。哦，干了五十万，哇，五十万哎、欸，哇，这一包好佛啊，哇，有看到吗？五万，哇，我出运了，直接222万了、啊，哇，你们记得我昨天多少？我昨天只有100万，我今天多了100多万，哇操，这名誉币坏掉了，这个礼包，50万啊，各位，没，我跟你讲，我这名誉币包啊，没有超过50万的，下西下井啊，这么好抽哦，抽不到50万的，我就觉得你们可以投胎了，就账号砍一砍，不可能啊，不怎么可能没有抽到50万，轻轻松松啊。哦，舒服了，那今天轻轻松松啦，啊，随便之抽，随便之抽啊，随便啦，等下中个不死鸟是刚好而已嘛，来叫不死鸟出来，啊啊，干，那就这样给我划掉，不死鸟没有听到我声音吗？没有吗？嗯，干，再一次，不来不死鸟，这不死鸟有点害羞啊，哦，我换种动物好了，说不定他不喜欢同种族的，啊，干，孔雀叫是不是？没有用。12345678910又来了又来了，我跟大家讲，这保底我用不到啊，直接中。水手说中红，他屁股榨甘蔗。好，我看到了，没问题，自信可乘，就用他的歌送他屁股去榨甘蔗，送他上路了。昨天的那种感觉，你慢慢出现。这两张有红，水手屁股榨甘蔗，来榨起来。触电的那种感觉，有点点危险。看来他的屁股还不想吃甘蔗，没关系，下一张，来一张红卡，触电。小龙就在眼前，可是我害怕，爱情只是一瞬间。哎，中红啦！怎么克服？中红了，水手准备屁股榨甘蔗了吧？中红喽！今天我们一红哦，不错。阿鲁巴，我有这张卡，我没有。阿鲁巴红可以干嘛？智力加一哦，不错哎，不卡死是不是？噔噔，远距离伤害加一，智力加一，哦，这么好，我变聪明啦，智力87，干。好啦，今天有提升啦，智力加一，不要在那边刷87哦，停哦，停哦，没了。智力其实87对我来说很重要啊，因为我智力88可以多一魔功嘛，89可以再多一魔命。我智力应该要弄这个啦，这个，有看到吗？来做这个好了，加9的炽焰天使功来增加我的智力。弓箭大挑战，想看全爆是不是？看你妹啊！这个加6的先点吧。干妈的，为什么这样就没过？靠腰哦，划清赛了。干！哦哦，加八，靠背了，靠背了啊啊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干！这点啊！干！我的穿！哎，太难点了吧？我是不是要冷静一点？点一把看看好了。各位观众，看来今天就是一把过的节奏。语助词少说些，才不会倒扣运气。闭嘴啦，游心，林北武藤游戏，看清楚了，走喽！出来吧，黑魔导，干死对面那只白色畜生。加9，自信开枪，干！干我的智力，没办法上88哦。再做。点装教科书，加七跳加八，来 ，You are fire， 来加九，操，轰隆隆隆隆，诞生，哇干，他妈的，随便点随便有，轰隆隆隆隆，有点屌，轰隆隆隆隆隆，哎妈的，到底是什么烂招？轰隆隆隆隆。轻松加八，好，加八了，已经加八了，看清楚，噔噔，好，来，各位观众，来了，一切都来得这么突然，好，隆，来啊，这把过了，加九好不好？一波加九刷出来，好，隆，过关，2021的我已经看到了，不一样。点一把加九的应该还好吧？因为大概就是爆二过亿的节奏吧。蓝装还用助舞笑死人，你给我闭嘴！我钱多，干！该让我加九了吧？受害者表示想不开的傻子才会找我合金，冰冰你就是没有找我合金，你才会退坑，你知道吗？不然你就是第一个妖精金变。
冰冰晶片喝了六次还七次吧，还八次我忘记了。对，反正就是一个残忍的数字。我现在已经知道，反正第一把爆掉，第二把就是会过，第二把就是会过。看清楚了，这次就是会过了，这把就是会加八。哦，这把会加八。从现在 Payton 告诉我们，第二把会过，过。各位观众，舒服，拿出气势跟他拼了，好不好？这把点下去会不会过？我现在点，你们觉得过不过？自信之点，加九天使功，开，降啦！没赚啦！啊！怎么会这样？救我，可可救我，拉帮我拉这个。荧光斗篷一四零，我需要战盟盟友的协助，快拉我架上的东西！我的2020，那也叫你集战斗品哦，很好很好 ，nice， 有了十把，跟你拼啊！我不信这东西有这么难点，你远端给我帮你点好了，你看得好难过，我不信你这么屌，我真的不信你这么屌，我们战盟第四王族牛奶正要帮我点。来，你连 ，Any Desk 会不会用 ？Any Desk 来，你连进来。现在是带点哦，这不是我摸，这不是我动的啊，这是他在动的。现在已经被远端了，他真的是他比我还黑，他好像都跳加六，四八是 IP 太黑，干我这 IP 真的是有问题。Oh my god！ 啊！看你俩，我觉得差级赛，我的十八电子用 ，Oh my god！我的天使功啊、哦！我的人生好难啊！看你俩嘞！啊！我的天使功，我十把天使功没有一把是过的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为什么不先拔草测一下风向？我的天使功，你当赤焰之高再点。没关系，我冷静下来啊，深呼吸啊，数植树的时候可以让我冷静。一三五七，十一十三十七十九二三二九三一 ，Oh my god！ 拜托求你了，让我过，我只是要把加九的炽焰天使功，为什么这么难？持有的蓝钻不足，没钱的兄弟。哇靠！他要帮我换9999的钻钻呢，这么屌！我跟你讲，我不是不点，我这2020我家 IP 特别黑，我点中教科书真的是被国家机器给一个二整。你自己看，他说他躲一点装，躲一点装来这边连爆十把，这已经不是点装不点装的问题了，你懂吗？这个是2020国家机器就是已经针对我的 IP 来做一个封锁啊！你看，他说躲会点，躲会点，一直下指导棋，远端进来连爆十把天使功啊！天哪、啊，你就知道我能点到加八已经是神中之神的点装实力啊，懂不懂啊？啊！古早人看到黑色的叫黑蛇，白色的叫白蛇，人讲登山出名虎，台湾出大蛇，台湾讲大蛇骨较花，凤翅性八婆啊，走啦！今仔摕两只蛇来相加，加数的来抬。嘎嘎嘎嘎嘎！哦、啊！天哪、啊，感觉点了四五十把了，怎么都不会加九？啊！哇！干他直接嘎，他直接嘎嘎嘎嘎嘎，嘎输哦！干，直接嘎输了两来台！嘎嘎嘎嘎嘎！过关！操！哦！我头盔为什么没有锁盖？这把垃圾弓破弓点了我一两万钻，肯定是那个6869系列害的。妈的，被诅咒的台中人林老师、欸，他为什么一直缠着我？他整个退坑拔了，退坑之后一直用他的诅咒缠绕着我，他的他妈整黑妖一直在搞我，搞我就算了，连点个金天使弓都不放过我，拜托加吧，这些啊！Ah!
我胃口哎、欸，操，太吊我胃口啊！干你娘，我不玩了，我要退坑，我要退坑，卖账号，卖卖一圈，我要一圈的法师，卖我要一圈满的法师啊！干你娘，我跟你拜托，我求你，加把我求你，哦，终于，我求你。我的自信点点，我拜托加九，我拜托你，拜托啊！终于，终于加九，替狗背啊！终于还我一个公道！我操你！我要自己用我的双手把它给填上去。职业天使功，自信之点，我的智力终于九十啦！九十，我看一下我今天点几把，22把，看你娘！啊，剩这两把冲啊小，留两把加七也给我要干什么？还有一把加八的，是不是？好，我来点加八的，随便只点，啊，随便随便，啊，随便啦，过。天使功，干你妈的，姜都不放过我啊！哎，沙小，哎，开玩笑，哎，别冷静啊！哦，这件别，其他可以讨论，这件别，这件等下去冲阿小，哦，冷静。哎，冲阿小，等，你拿错了，是五卷啊，干五卷，都是，哎 ，stop it！哎，干林杰，哎，别啊，别，冷静。大家好，我是令狐冲爷爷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请按下订阅、分享、小铃铛。喜欢，不喜欢。如果有话想对我说的话，也可以下方留言哦，我都会看，应该吧，呵呵，啵啵。